廣東歌係嘛？其實粵語歌其實跟閩南語一樣，我也有一首閩南語的歌，你知道嗎？不知道，那你上網查看。那首歌叫《哇咖喱》，哇咖喱，對，有講海風吹，什麼丟底啊？丟底是什麼意思？就是依偎啊，沒關係，你們自己聽聽看。09年的一個專輯，對，《上5樓的快活》裡面有一首台語歌叫《哇咖喱》，哇咖喱，哇咖喱。哇咖喱啊，哇咖喱。Anyway， 現在不唱，他們很爛的樂隊不會玩這個歌。沒有啦，他們很棒。好，謝謝他們，可以嗎？謝謝他們。Thank you。感謝。啊，做的有什麼不好，拍誰。好 ，Thank you。對，當下有一首歌是我寫的，沒有聽過我寫的歌哈？對，很少，因為我通常寫的歌都不太受那個唱片公司歡迎，都不知道為什麼，太高檔了，不賣錢。除了這一首，我覺得這一首是可以的，送給你們，來謝謝你們，謝謝。富士山下，富士山下是講當下的嗎？富士當下，誰都只得那雙手，怕擁抱亦難讓你擁有，要擁有必先懂失去怎接受，曾沿着雪路浪遊，為何為好事淚流？誰能憑愛意要富士山私有？何不把悲哀感覺假設是來自你虛構？試管裏找不到它掩污眼眸，前塵硬化像石頭，隨緣地拋下便逃走。我絕不罕有，往街裏繞過一周，我便化烏有。你還嫌不夠，我把這陳年風流送贈你解咒。其實你們